欧议员的车队就碰到蔡议员的车队啊，双方可能有一些冲突不愉快。蔡议员的一位驾驶还是他的助选员，在争执过程中就把车上的一个画有这个这边这一张这个平安符的这个可能是名片或是一张符号贴在那边，他把它撕下来丢在地上踩了一脚，当然他可能并不知道他有这样子的意味了哈。好，比较特别的一点是，这位这个驾驶或者是助选哈，过去回家之后不久哈，就突然生了疾病，然后隔1-2天就往生了。听说就突然中风了。对，突然往生，就是突然就是有一些状况这样子。那当然他们就开始有一些附会了，就说哇这张符不得了哈，那这边是一个马啊，那位助选员可能也跟马有点关系了，所以他就说一箭穿心啊，就是马加一把剑哈，剑从马中穿过去，就中箭落马。那当然事后这位蔡议员就是这个是发生在选举期，事后蔡议员落选了，落选之后他就跑去法院控告啊，就控告这个周议员，就说你用了这个符啊，害我不当选了。那法官拿到是当场傻眼了，说中华民国地方自治史上第一次出现这个使用符咒使人落选，这真的是没办法判啊。你像台北的柯 P 是慢慢一张张票验的，结果他们现场是来验符咒啊。可是真的很巧啊，因为他属马嘛，据说那个中风往生的那个助选员也是属马，对，都是跟马有关系。然后又说是中箭落马，都有关系啊。这个是一般民众的解读，就是望文生义啦。因为你看他们说这是一把剑，对，一把剑这样插到这匹马身上穿过去。好，我来就学术的角度来跟各位解释一下符咒的原理到底是什么。大家在各种空间里面可能会看到各式各样符咒，平安符贴在家里门框上的啦，或者小角落要镇煞哈。符咒它基本上本身哈有没有带法力，其实它有几个环节要看。第一个哈，我们来看这个张天师符，这是第65代张天师符啊，你可以看到这边有一个很像一朵花的啊，这其实就是第65代张天师的它的 logo 啊，它其实不是一朵花，它是一个原子的符号啊，因为第65代张天师他就是学核能工程的，所以他觉得这个可以代表他的专长，他就放了一个这样子的符号。那接下来这一边呢是一个隐藏的八卦啊，八卦是驱动这张符所要呼唤的元帅，他要去做什么样的事情？八卦有64卦嘛但是最下面呢就是他真正要去驱动那个元帅，它是一个密码。它的密码是所有道士都看得懂，但是呢，一般人是看不懂。他不希望让你知道说这里是什么样的元帅。但是各位如果在家里，有时候你会买到或是请到一些符，它是很明显他会请谁来的。这个就是因为时代改变的关系，道士越来越少，已经知识无法传承了，所以才会变得非常简化。他直接请是什么坛的元帅这样。有时候大家可以看到，那张天师因为他本人就是这个知识的传承者，所以他是写一个比较特殊的密码，他本身是没有带有伤害意味的如果你不要这张符了，当然不是去踩它了这可能就不太尊敬。那我也问过张天师本人，就说如果碰到这样的符就是我可能不太需要啦，或者他掉到地上该怎么办处理那张天师他是说找一个比较清净的地方把它烧化就可以了就是也不要把它丢到资源回收啦，这什么可能还是有些不尊敬，因为这个符的用意是说我张天师某某某请某一个元帅来做一件事情，因为这个符是要召唤元帅的，所以已经请来了，当然要把他用一个比较尊敬的方式请走不管你信不信，如果你会信的话，那当然就照这个方式。结果那个助理是把这个元帅踩在脚底下，对，据说是这个样子。那当然就是后面就会有一些穿凿附会了，特别是张天师他特别有讲，这其实是个平安符本身是没有攻击力的，所以大家不要把它想象成杀人符，并没有那样的。这么样的严重大多数的符其实就是来保平安。他就算有召唤什么元帅来，他要去战斗的话，也是跟别的元帅、跟其他的天兵天将或是妖魔鬼怪来战斗，他不会是针对人的。听说这个张天师是真的非常的厉害原则上来说张天师是所有道士，如果讲是像一个帝国的金字塔一样，它就是最高端的那一个，他们是代代相传的，从江西龙虎山传到现在已经传了65代。那原则上在过去的64代里面都是。就是嫡传的但是第64代因为他没有长子所以才陷入现在的纷争。没想到台湾居然有张天师的传人可是这个符咒事件，其实在选举史上还不是只有这一桩吧？对，的确那这个我们可以看到，在这个。今年的去年底的这场选举就去年底而已对，去年底，那当然中间还有发生过其他的小案子，但是因为这个最近嘛，我们就把它拉出来看。这是南投仁爱乡长的候选人他当时是现任的乡长在任的乡长江子信他收到了这样子的诅咒信，你可以看到他就不是单纯符咒的形式，他的指人的形式的，指人的形式他又是属于另外的一种信仰他是希望就是把这个指人运用一些法术召唤，让被诅咒者的灵魂附在这上面，然后他在
在这上面施加一些特别的咒语。但是我们可以看到哈，这其实这个形式并不是非常的正统啊，也就是说它还是老实说还是这个应该是标楷体印刷的，所以。没办法，可能是因为这个知识传承已经流失了啊，因为我们都知道嘛，现在台湾现在因为长期的科学教育嘛，对，大家只知道好像画个符啊，写个小纸人会有用啊，就依样画葫芦去剪出这样的东西，原则上其实是没有什么样特定的效力的哦。不过最后面我们收到这种诅咒性的这个江乡长啊，那就是很不幸的啊，就是刚好输了一点点。但是原则上我们认为这种操作，其实在真正的选举哦，只要是你本人不会轻易被他动摇的话，你只要好好经营的话，其实不会受到这类型东西的影响哈。所以像前面的那一个例子和这边的例子哈，如果把当事人的败选解释成为是符咒的影响，我们想这的确是太过度了。我们都知道嘛，现在台湾现在因为长期的科学教育嘛，对，大家只知道好像画个符啊，写个小纸人会有用啊，就依样画葫芦去剪出这样的东西，原则上其实是没有什么样特定的效力的哦。不过最后面我们收到这种诅咒性的这个江乡长啊，那就是很不幸的啊，就是刚好输了一点点。但是原则上我们认为这种操作，其实在真正的选举哦，只要是你本人不会轻易被他动摇的话，你只要好好经营的话，其实不会受到这类型东西的影响哈。所以像前面的那一个例子和这边的例子哈，如果把当事人的败选解释成为是符咒的影响，我们想这的确是太过度了。但是为什么我们要特别要提呢？因为像这类型的文化其实是长期一直蕴藏在台湾社会的。对，很可惜，在我们最近的这些科学教育的过程中哈，年轻的一辈其实都不知道，你所看到这样子形式的东西，还有前面那个例子的误解，其实都代表一个。流传了好几千年，你要注意，江西龙虎山传了65代，传了好几千年的知识，很可能就会在最近的30-50年灭掉。我想这还是比较可惜的地方。可是看到符咒，真的人的心里难免会毛毛的怕怕。